欢迎收看《我爱男子汉》。又到了爆料时间，没错，男子汉爆料大会就在今天了。我不爽，怎么直接讲出来了？那种很人性的真实面，平常跟你称兄道弟，没想到后面捅你一刀。对，有一句话说得很好啊，叫做演艺圈没有永远的朋友，也没有永远的敌人。对，还有一句话呢，虽然是老乡见老乡，背后来一枪啊，这个就恐怖了啊。那今天呢，就可以看得出来，那个男子汉之间呢，到底他们平常生活有什么样的状况？对，或者是自己可能没发现自己的缺点，别人帮你提醒了。但是呢，我们都已经掌握了100%的证据。没错，证据都在小杰手上了。对，除了在我手上之外呢，今天有些 VCR， 好不好？是你们自己对彼此之间的一些抱怨啊，好不好？我跟你们讲啊，若要人不知，除非己莫为。好事好事。当然呢，也要请一个这个嘉宾主持。那嘉宾主持呢，是什么样的人物才可以勾起他们互相争斗的气氛呢？所以呢，现在请观众朋友呢，你的这个赶快去请你的哥哥啊，或叔叔或爸爸一起来看电视。没错，这个就是你们最近常在关注的蛇精，林凯迪，欢迎。看到没有？你看，腿就是腿，腰就是腰。那成为新生代宅男女神，感觉怎么样？感觉其实就也没有意识到说自己是什么新生代宅男女神。那你现在走在路上，会有人就是开始在签名吗？会有人认出，会有人合照。合照会要电话什么骚扰之类的吗？是还好啦，还好。如果要电话什么的，我就会直接回说哦不方便。对，这样太危险了。那以后要下课的话跟我讲，我可以载你回家。喂，不要这样，你都没有载过我。哦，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那这个要讲一下，现在呢这个男子汉因为过的是这个团体的生活，对，所以我们今天呢要来爆料。男子汉爆料大会第一题，男子汉中谁最爱抱怨呢？光外表看起来，你觉得谁看起来最爱抱怨？就是过狼湾抱怨点。抱怨别人吗？对，抱怨别人的脸，谁看起来比较像会抱怨的？我看一下，你们可要给他一个抱怨的脸。郑宪，吕郑宪。郑宪。很乖很清秀，可是实际上他会默默在后面。也就是说双面人的感觉，冷剑王。遇过，就是说 Andy 哥来的时候什么都 OK， 对， Andy 哥一去休息就开始哦不要走、這個、对啊，就叫我干嘛干嘛的，一天到晚录一堆干嘛。有吗有吗？有这种抱怨过吗？那个准度稍微偏了一点了。真的假的？准度稍微偏了一点。来，你先郑宪再说一下。来，郑宪先说，你观察到是怎样？就是他常常很喜欢抱怨啊，自己表演不好就抱怨啊，什么都要抱怨啊，就觉得莫名其妙。重点是他们两个原本感情还蛮好的，你们俩感情是好的。我想讲啊，蛇姬面前感情都不会好啦。真的。对啦，没办法啦。我现在呢要问 JPM， 看的蛮多的。JPM 里面。谁最爱抱怨？好，这片我们三个吗？我们三个最有伪装。好久了，肚子超饿了，我想吃便当。快快快，几点结束？哎，现在几点了？搞不懂。最爱抱怨的是林佳了。这什么头啊？女生嘛，总是觉得自己像一个小公主。那是你在线。李福德啦。李福德。萧伯德。萧伯德。OK， 好了，先不管是谁啊，你承认吗？我没有啦，就是女人心啊，女人心，女人心，海底啊，我比较细心一点，海底鸡耶，对，然后嘞，对我比较细心一点，就是希望就是各位男子汉可以就是连一些小细节都注意到吧。哦，那你抱怨便当是抱怨跟便当有什么关系？对啊，是抱怨工作人员啊？莫非是抱怨我录太久吗？我们新人啊，可能那时间上面，哇塞！你知道我们每次录到第二集的时候，我肚子已经饿到不知道什么地步了。我从来没有说过便当在哪里这件事情啊。没有，因为就是女生都会吃四个以上的便当。余先生，我都是有抱怨别人。对啊，来来来，我吃六个便当，光抱怨什么吗？你有意思说，你说我才抱怨便当吗？就是女人爱抱怨。
光是第三名就已经这么多罪状了，那第二名又会是谁呢？你们自己觉得谁是第二名的那个？我觉得应该是朱立明。为什么？哦，因为每次他在服装上面都挑得很细，然后就会抱怨说，哦，你这个根本就不适合那个，你这个衣服怎么会这样子，啊，所以他瞧不起我们的造型师就对了。啊，没有没有，造型师说我自己啊，我说我们的，我们自己没有，他雕，他是雕我们。哦，他其实也是为你们好啦，想要你们，为我们好啦，在外表就越专业啊，所以会比较有趣，就会被念得觉得很烦，就觉得他很吵，可以直接呛回去啊。因为我这个比较有教养，我不会听。啊，哎呦，哎呦，哎呦，出现了，出现了，出现了，虎烂第一名，虎烂第一名，烂王。我们来看一下第二名到底谁会是蛇精讨厌的人呢？第六人选。总是让你跌破眼镜，男子汉抱怨理由太离谱，引发众怒了。常常会抱怨自己的队员很弱，觉得队员是拖累。什么？太严重，太严重了！这个已经引起众怒了。你很强是不是啊？啊，我们都没有说你拖累我们了。那你觉得唱歌谁拖累你？很努力啊。哦。我的心都碎了，因为他平常都说，哎，兄弟。好像嘉伟哦。玉杰。玉杰。这要跟那个要跟彩提解释一下，王子你跟他讲一下，博德平常在观众面前是什么形象？一个很乖的形象，然后唱歌很深情，一切都是假象。对，没想到他是，但抱怨我其实想看抱怨什么内容了。对，先来问一下这个乖乖的博德为什么这么爱抱怨？哎呦，真的，还是你觉得你都没有抱怨，你自己都不觉得你有，不觉得你有抱怨过？那我们看 VCR 好不好？我们看 VCR 证据。我觉得作为一个地球人来讲，他是在抱怨，因为他常常说工作人员炫的衣服很丑，不仅是一直跟别人嚷嚷，真的很不好看，让人很烦，一直讲。他以为他审美观很好吗？他自己也嫌弃，他比较爱抱怨。你是谁呀？我觉得博德真的超爱抱怨的，从工作人员然后到导播都有，他上面唱歌唱不好，竟然还要求他们把他剪掉，很夸张。只有两位是吧？我补充一下，我补充一下，常常会抱怨自己的队员很弱，觉得队员拖累他。什么？太严重，太严重了，这个已经引起众怒了。你很强是不是啊？有啊。我们都没有说你拖累我们了，太明显了。哎，说强要说什么舞啊？来，我们先替他讲一下，我先替他讲一下，讲一下。你什么情况觉得你的团员太弱？我通常都是觉得我是最弱那一个。再讲。不要关枪。先让他讲。对啊，因为如果是说唱歌，那我没话讲嘛。但是跳舞，我是觉得自己是不是？好，是很厉害的。OK， 那我知道了。那你觉得唱歌谁拖累你？成比例吧。哦。哇，这个不可理喻的，各位，这个两个不可理喻。哎，拉长。我心都碎了，因为他平常都说，哎，兄弟，我们。真的。兄弟，我们一起加油！爆料一下，兄弟背后捅你一刀。Bro， 我拔一下剑。不能拔，这是战争，兵不厌诈。没关系。欧弟哥要爆料一下。来，就是他跟大家其实都很好，然后他也会说，哎，酷炫很帅，或是怎么样。然后他其实有一张那个50个人的名单，然后就是只要被淘汰，他都会默默画叉，然后放在手机。没错。放在 iPad 里。你在干嘛？手机里面有50个人的名单。等一下，各位，这已经不是抱怨，这是心机好重啊！什么居心啊？开战了！他刚刚说他觉得说他自己唱歌很弱，但是他跟全部男子汉有一次在选歌的时候，大家选到英文歌，然后有人想要选英文歌，小伯德就说：“哎，英文歌不是我专利吗？你干嘛选？”Oh my god！
只有他能唱就对了。Oh、那个蛇姬彩提觉得这样子的男生，觉得这个还蛮严重的。对，有吓到你吗？看起来有忠厚老实吗？看起来很乖，而且很谦虚的感觉，羞涩。怎么会这样？就可能有点，就还是可能有点过于自我感觉良好。好的，现在呢，刚才看完人证，我们现在看一下物证。刚才讲了手机，给他拿上来，来，欧弟哥，我给你看一下。哎，你还可以预知什么？真的有啊！哎，真的。来，镜头来，太变态了，特写吧。我拿，我们看一下。哇！有没有 ？Oh my god！ 天哪！好难过，太狠了。多得头筹。说他企图心很强，企图心很强，很想成功啊，对，好不好？好了，可是我觉得在批斗的过程当中，就是大家点出你这些缺点好了，或是爱抱怨的状况，你还是要跟大家道歉，因为毕竟你一个人解释，我们还是会听嘛。可是已经这么多人去讲了，我觉得你还是要给大家一个交代吧。对，先那边跟大家说声抱歉。对，因为有时候讲话可能比较怎么讲，直一点，直一点，对。但是我还是通常都是对比较自己比较跟大家比较好的朋友才会这样子。比较好的朋友现在都把你讲出来，对，还会是好朋友吗？就不知道在搞什么，那高兴，又抱怨，太搞爽，不爽，是不是不爽？没有啦，我跟你讲啊，这个就是也希望你好，因为好朋友才会跟你讲你不好。对，对，一般的不是好朋友都说哇你好棒你好棒，然后再帮你画叉这样子。对 ，OK， 来跟大家道歉，跟大家道歉，不好意思。改进，接下来，接下来在公布第一名之前呢，我要先讲一下，我们每一个最后第一名呢，我们都有一个惩罚。对，爱抱怨的下场呢，惩罚就是把你这一集哦，全程用胶带粘起来，不让你讲话。贴胶带，贴胶带，不能讲话，不能讲话，不能讲话了，你不能讲话了。小杰，你说贴一集哦，贴一集啊，这惩罚太弱了吧？对啊，因为他还是可以拿通告费啊。对啊，我跟你讲，要贴，不要贴一集。对啊，贴一晚。一晚贴一晚，一个晚上，也就是说呢，从现在因为现在已经晚上了嘛，对，从贴住之后，然后呢到隔天起床，哇塞，哇，如果鼻塞的人然后要自拍，然后上微博，哇，每一个小时一个小时拍一张，不用，就是睡觉前拍，然后就贴着睡，嗯，然后呢白天起来然后再拍一张，好，应该是拍掉了吧？什么机？因为是是菜菜管他的，对，管他不管，不管，反正要表示诚意，就是因为抱怨都不是在节目中抱怨，他们不会，因为大家人在的时候不会抱怨，都是私底下，所以应该私底下惩罚才对，好不好？好的，现在来一个预测，你们觉得谁是第一名？谁是第一名？来，明翰觉得是嘉伟哦。为什么？因为嘉伟私底下好像常常听到很多抱怨的事情，真的假的？哦，听到很多。我觉得这一题根本不用预测啦，直接张嘉伟自己站上去了。真的假的？哇，真的假的？怎么说？怎么说？张嘉伟觉得？张嘉伟，你觉得呢？我觉得应该是叶玉姐吧。哦，原住民，好远的设想。欧弟哥，你要看现在张嘉伟，他现在脸已经变了，已经变了，他已经不在笑，他已经认真了。已经不像小猪了，比较像小鬼现在。对啊，玉洁为什么你会被指证？我也不知道哎。哎呦，所以你是开枪乱打躺着的人是不是？他也是那种就是个性跟我很像，也是就是会想要我爸东东做到完美。所以现在拖一个人下水的意思。好的，没关系，让他们去讲。我们有第一名的证据，对，没有错。你不会说话，来，请看，请看，嘉伟。嘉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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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是不是？很明显，有屁，恭喜！你以为不是你是不是？是你不是你不对啊？还说你嘉义狱警？超胜心极强的张嘉伟将陷入恐怖边缘。他们炮火太猛烈，张嘉伟失控飙泪。不是抱怨导播说拍这个不好之类的。会哦，讲严重，有讲哎，我有说有，这个有，这个有。他就是跟嘉伟有一段表演是先腹肌的，然后小泉叫了一声，结果可是却没有拍到嘉伟的腹肌，然后嘉伟就 APP 说，哇，那导播根本没有叫我腹肌，哇，老大。我觉得还不如嘉伟完蛋了，没反应，等一下就是贴胶带，张嘉伟能承受得了吗？对，为什么都爱抱怨？我想知道就是为什么
这样。你自己都不觉得吗？从来不觉得自己爱抱怨。我会抱怨的地方就是什么？表演完美。那就是啊。会抱怨那个音响老师吗？不会，没有抱怨。不是抱怨导播说拍 take 不好之类的。会哦。导播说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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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导播说有
就是跟嘉乐有一段表演是先腹肌的，然后小璇叫了一声，结果可是却没有拍到嘉伟的腹肌，然后嘉伟就 A P P 说，我的导播根本没有跳腹肌，哇塞，老大，竟然敢骂导播，我觉得还不如嘉伟完蛋了，没反应，等一下啊，等一下，你们先冷静一下，我们先看一下 V C 啊，好不好？你们这个冷静一下，看 V C 啊。但是他等一下，我觉得他等一下就要揍人了。没有，这一枪打得很重啊。对，因为他现在脸已经有点变了。我们去看一下 V C 啊，还有没有什么更厉害的？来，B B 的太棒了。我觉得最爱抱怨的人是张嘉伟，因为他每次都说他是张嘉伟，他不要模仿罗志祥，但每次他都跳罗志祥的歌，而且每次都说他像罗志祥的时候，他心里明明就很爽，他装得一副不在乎的样子。哦，最爱抱怨的就是那个张嘉伟啊，每次都在抱怨大家欺负你，说你不好，是因为你很好开玩笑，好不好？才会这样玩，别再抱怨大家，大家都对你很好。我要爆料的是，这太惊喜了！谁呀？这太明显了！常常练的时候，太明显，抱怨就说好累哦，干嘛一直练呢？我好累哦，真的不行了。太明显，为什么那么明显？私底下都常常这样。张嘉伟根本没保护污点证人吗？哇，好多。也可以抱怨，没有镜头也可以抱怨，没有 dancer 也可以抱怨，一切都在抱怨。哇塞！哇塞！我要讲一下，我要讲一下，来，所有的那个现在他第一名嘛，他所有的那个抱怨的。那个理由最多就是里面有第一个就是爱抱怨衣服不够帅不好看，而且不帅就不穿，还会使唤工作人员去指定的店家租衣服。哎呦，这是谁？哎，可是啊，第三个那个剪影会不会一下被认出来是林明翰啊？好像是有，好像就是他。太明显了，我怎么知道那么明显？对不起，嘉伟有错。哎，有骂什么？好好笑啊！好，等一下，嘉伟看完 VCR 跟所有男子汉的一些指证，你现在有什么话要说？老板是吗？我觉得我练舞不会很累，我觉得是乱讲。哦，你觉得有人为了节目效果乱讲？对，我是觉得这是胡乱。有，有没有证据 ？OK。在那个练舞的时候，你干嘛要跳出来啊？小孩，对，你刚才道歉干嘛？双面人。好，你先讲。道歉又指证。就因为在练舞的时候，然后说老师编那么难，那叫怎么跳？还抱怨老师？有老师编那么难。好吧 ，OK， 那么难跟累不一样，有点误解，这么难跟累不一样，跟累不一样。对，他没有喊累，他只是喊难。对，有没有喊难？太强烈了。有难有喊难，有，但没有喊累。好，然后接下来第二件事情。服装的问题，对，服装的对，有没有这件事情？为什么觉得服装工作人员服装哪里不好？没有啊，就是想帅啊，对，理由啊，对，想帅。那怎样的穿着算帅？主持人符合当天跳舞的那个主题，还是一定要穿盔甲亮晶晶？对，要亮片什么？不用啊，不用啊。抱怨导播这件事情，哇哇，你知道抱怨导播最糟糕，第一个没镜头就算了，第二个。场灯会全暗，对。导播，对不起，我现在请他，对不起，我请他跟你道歉。我想，导播呢？第一，你没有那个看咱们去要求，对。第二，你也没有那个权力跟资格去那个想导播要拍什么，对。你懂吗？你只能做好你自己啦，因为你现在是新人，再来，连我们这个 level 的，我们都不敢要求导播了，因为导播是整个摄影棚里面最大的，他要拍什么就拍什么，就要拍什么，
然后呢，他会留什么，自然就会留什么。等一下，现在情绪好像有点。你怎么了？我也低落了，你很低落。张嘉伟还要加油，加油，加油，加油！嘉伟，加油！不要哭，这只是一时的，好不好？可以改，可以改变的。这没什么，因为这真的没什么。没有人跟你们讲，你不知道，所以我现在就要跟你讲嘛。还是你真的没有抱怨导播？我抱怨的，对，就是我会抱怨导播。嗯，不好意思。好好道歉就好了，知错能改。 对， 对，但是处罚还是要，处罚就是贴胶带，没错，好不好？好啦，贴胶带呢就是从现在开始贴，贴到隔天早上起床，还有上传微博，对，发微博，发微博，然后呢哎贴个叉叉吧，不要讲哥哥没给你福利，我让蛇姬帮你贴，这样可以了吧？哦，那我也要第一名，好了，不用吵，你们待会都有可能进入前三名。对啊，人家现在知错能改，善、啊、莫大焉，哎、欸，很勇敢了，好不好？是应该给奖励，谁愿意站在那边得到第一名？张嘉伟，既然别人说了罪状，那就努力改进。正所谓知错能改，善莫大焉，努力让大家看到你的改变吧。男子汉最爱抱怨的前三名，分别是张嘉伟、萧伯德、林嘉乐，相信他们之后会改进抱怨的陋习哦。第二题，则是男子汉当中谁是最表里不一的人呢？好的，接下来的爆料第二题呢，我们即将要这个拨开，是这个伪装的面具。嗯，因为呢，这个人呢就是谁最表里不一，一直就是谁最双面人的感觉。跟这种人在一起很累，很累。刚才彩提就说到，他最讨厌双面人，最怕了。但这种人也很恐怖，就是他演戏可以演得非常好。好，那我们现在就直接看看 VCR。可以啊，我们可以直接先看，直接看好不好？第三名就直接看第三名，来请看，谁会是男子汉中的双面人呢？男子汉爱骂脏话成瘾，后壁忍不住又敢放肆吼。我要爆料，对，真的，他私底下超会骂脏话，真的，真的，超会。他很夸张，录影的时候啊，录到一半很好笑，他就真的，我要讲他录影，他录影都在骂脏话，真的。到底是哪位男子汉？好，那我们现在就直接看看 VCR。可以啊，我们可以直接先看，直接看好不好？第三名究竟是谁呢？来，请看。是。哇，这个真的意想不到，第三名。意想不到。哦。一波起立。一波上台，上台。一波请起立。一波起立。你觉得光、oh、光看，彩婷，你觉得他光看外表，你觉得他是怎样的人？光看感觉有点坏，有点坏，一点点，光看就觉得坏了。对，哦，斜斜的感觉。为什么他拿斜斜是怎样的坏法？斜斜的吗？就是有点好像一点点皮皮的。你为什么是一个表里不一？你自己坦诚一下，你有吗？其实我觉得我真的还好，我对每个人都还蛮一致的。嗯，我反而觉得表里不一应该是林嘉乐吧。为什么我觉得是林嘉乐？反击哦！我觉得会说我表里不一也是白痴、欸。对，他就是太一了，让人家觉得。对啊，太一了，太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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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他就是太真的了，太真了，真的有点。好，没关系，我们先看一下 VCR， 来，我们看一下 VCR， 好，来，请看。又是这个。那个表里不一的人是第一波，因为常常。长官走了之后要练不练，然后很喜欢想当队长，想当队长、我觉得最表里不一的就是李一博，好好先生一个什么都好的感觉，但长官来的时候就装乖、哦、长官找有了以后又开始玩，人前人后一个样，太夸张了、哦、长官是谁啊？到底哪来的长官？我觉得最表里不一的人就是李一波，因为他每次就是这是 Andy 哥在台面上啊，就都会逗评审开心，然后逗主持人开心啊，然后都比较客套，然后私底下对我们几个男子汉都一直呛我们，然后就一直讲我们坏话，然后还会偷跟别人讲另外一个人的坏话，搞得我们自己的内讧。我觉得他这样哦。唉，就是在这里面这个心机有点太重了。哇，太重了。了解了，所以呢，这就是哦，属于在工作场合是一套，
但是呢，私底下也许跟朋友出去吃个饭，开始聊就会讲男子汉，火力全开，火力全开就，对，全开是不是？嘉伟哈，火力全开，对啊。还在难过，还在难过。所以呢，这一种感觉怎么说呢？就是他的朋友才会知道他的所有秘密。对，你承认吗？我承认。可是那个长官走了，就是开始玩那，我不承认，因为我觉得我平常练习真的还蛮认真的，对吧？带过我的队长，可是抢当队长是我真的承认。有一次可能有一个误会，就是跟嘉伟同一组，然后。又加我，然后我不小心就是把自己说成是队长，所以我就对他有点抱歉，对不起。练习我就有点不太。那我也很好奇啊，在刚最后一题说讲到男子汉的坏话，你是跟谁说谁的坏话？说谁？因为我觉得这一定会讨论，只是没错。因为我很常在林家二回家，可能。就是有时候林嘉二会坐我副驾驶嘛，然后他有时候就像个女生一样，就是也是为什么抱怨别人？先听我讲完。他比如说跟我抱怨林明翰怎么样啊，就是很小啊，排骨。然后呢？扫到我就会跟何梦远讲，因为何梦远就是跟我比较好，对。所以我怀疑刚才应该是何梦远，应该是。哦，你怀疑是梦远？是我怀疑他讲说我。哦，好。梦远。OK， 你自己就是有承认自己做这件事情就对了。对，可是那坏话可能就是林嘉乐跟我抱怨的。哦，转述，转述，对对对。哇塞，嘉乐，有这种事吗？没，不可能啊，乱讲，表里不一在那边装，嘉乐以娱乐。那不管怎么样，还是跟大家道歉，道个歉吧。对不起。OK。好嘞，那就真的。我们来看，接着来看第二名是谁？第二名是谁？哇，这个绝对是！为什么都是几个名字啊？名字，看你中了吗？活该！活该！你活该！小孩子乱讲话，活该！家郎，我没代志，我没讲话，那个没讲。小弟弟也会学会表里不一了。老弟哥的棍子拿过来啊！来来来，早该了，早该了。那个是皮带抽下去了，现在不建议体罚。哦。那个什么，那个什么水胶的那个什么，热熔胶，热熔胶条啊，热熔胶条，是对，是对。来，你怎么自己承认？表里不一，为什么？跟谁学的？谁教坏你？我教你，我会教坏你吗？还躺着也中枪。不过我要爆料，对，真的，他私底下超会骂脏话，真的，超会，而且他超会，我还问他说你脏话怎么学，怎么这么道地？他说我上 YouTube 学的。YouTube 是一个脏话。YouTube 对，有没有？有没有骂脏话？什么东西？问候所有，问候对，哇，这晚上好像被爷爷了。爷爷、爷爷、下次弟妹全部骂过。太夸张了，太夸张。我讲说，骂脏话呢，所有的叔叔、哥哥、阿姨、姐姐都会骂。但是呢，你身为一个偶像，不可以骂脏话。是。来，自己棍子拿去。自己。掌嘴。哈哈哈哈哈哈！好，嘴巴放干净了，好不好？好了，宝弟哥，宝弟哥，我还有一个。他很夸张，录影的时候啊，录到一半很好笑，还有啊恩人。真的。我要讲他录影都在骂脏话，真的。我要讲他跟余生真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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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还有孙生一起，孙生也要讲，余生生也会，余生生你也上去好了。他们啊，他叫我一定要跟他骂，好像真的下来，为什么？他逼我的。为什么要这样？好笑，为什么要骂脏话？是太好笑了，是不是？很好笑，然后有时候快睡着，然后很好笑，又哦耶，然后就哦哦，我就骂出来。没有，我就哦啊，我就哦，你干嘛骂出来？我要讲一个，我要讲一个。他们有时候在听情歌，他们这样的时候，哎，他们这样，他们就会故意边这样边骂脏话，一直骂，一直骂，一直骂。哔哔哔，哇，这很糟糕哎，好不好？来来来，孙生，孙生，你回去，你回去，没你的事，回去回去，没事。过来，屁股翘起来。好。我先打一个，好不好？好了，先让姐姐打一个好了，来。哇！我也有吗？打福利吗？哥哥，没有你，没有你。啰嗦。姐姐打屁股，快，用力。OK。好，换我。
不可以那么小年纪就骂脏话，我用直的，我跟你讲。对，不要这样，啊、不是还没十八岁，先不要吧，先聊你。爸妈还在看，好了，好。说我不可以骂脏话。我不可以骂脏话。yeah, 好吧，好了，教训完之后太轻了，是不是？不会，不会啊！我跟你讲，欧弟哥、啊，你不要觉得太轻，看我 VCR 有更多指证，你就会知道你打太轻了，你的力道可能会加重、啊， oh, yeah, 力道会增加。我跟你讲，你看，人前对工作人员毕恭毕敬，但私底下一直抱怨，一直讲人家坏话。我觉得表里不一的是林明翰，因为他说话的样子总是让人家觉得他在学大人。不像发自内心。我觉得最表里一不一的是林明翰，因为他看似小朋友，然后其实很聪明，然后表现与世无争，但是其实内心是很想赢的，然后他会抢位置。抢座位吗？抢什么位置？抢什么位置？这个我要说一下，来，因为有时候他就是如果他是坐第二排嘛，然后前面的人就是就去表演，然后不是要往下补，然后他就会坐下来马上坐，然后等到人家回来的时候，人家他就那边假装跟旁边嬉笑，有没有？因为他知道人家在那边要等了，然后他就就好像没事，然后那个人就默默走上去。啊，如果是对抢坐第一排就是对，然后如果换他是第一排。哦，然后他去表演，然后换人家补下来，然后他回来说：“这是我的王位，这样子。”哇，真的是我的王位，这样了。小小年纪就会有你了，就会有这个王位。为什么？为什么你怕没拍到？没有没有，我没有这样说啊，我真的很早坐第一排，因为我真的太矮了，真的很早坐第一排。又在表演，对吧？他只能坐第一排，很少坐，所以很想坐，是吗？是很想坐第一排吗？其实也不会啊，因为现在都坐后面，我觉得后面风景还不错。椅子都变四个，三个而已啊。好了，我跟你讲，其实刚讲这些事情，真的不用比骂脏话严重，骂脏话真的很严重。对啊，我觉得这些其实小事情啊。对啊，道歉。对不起，我不该骂脏话。好吧，乖。回去，我觉得他讲什么我都觉得好，会觉得他的感觉。小孩子嘛，对啊，可爱。对啊。好，先讲第一名的惩罚好了。好。第一名的惩罚呢，待会到节目录影结束，其实也差不多了，那你要拍微博吗？没有啊，这个也要吗？这个很简单啊，就是呢戴大那个大佛头套，大佛头套，然后大家一人拿一支棒子锤一下就好了。哦，那你们预测谁是第一？你们觉得谁会是表里不一的第一名呢？我觉得是萧伯德。哦，萧伯德为什么？又是萧伯德，算了，我可以直接上去，我要看 VCR。就跟张嘉佑刚一样，就直接先上去了，直接先上去。为什么你要提出原因啊？不是一直叫人家上去啊？有一次我们在上唱歌课的时候，然后就是他就把我抓到一边，然后跟我讲说，因为上次黄俊不是那个赵琦，他有请一个就是女生朋友来帮他就是伴舞嘛，然后就说，你看赵琦那个女生朋友长得很来着。天哪！我想说那个事情，当下还有跟他那个朋友打招呼吗？我不知道，因为应该有吧，有吧？有。过分！哇，你现在我也在排演，在表演的时候，而且上有什么不好的？对啊，你那个在表演的时候，因为赵琦的那个女伴有把眼睛蒙起来，讲清楚一点，说很像在关洛音。对。哦，关洛英 ，Oh my God， 我的，然后他一直逼我们去认同他。来，我现在必须讲一下了。嘉伟，你的事情一点都不严重，对啊，對對對还好哎。他直接把真的没什么事啊，这个很严重。多的，人家也不知道第一名是谁，干嘛这样？没关系，我们来看到底是不是他。VCR, 好，来，请看。萧伯德会成为这次爆料大会的双冠王吗？没关系，我们来看到底是不是他。VCR, 好，来，请看，双冠王哎，伯德，是哎，伯德头筹，哇，伯德头筹，伯德，孙孙哇 ，Ladies and gentlemen， 伯德，双冠王出现了，萧伯德请上台，谢谢各位，伯德头筹啊，真的第一名，名列前茅。
你看刚才第一阶段什么？爱抱怨第二名，也有第二名，爱抱怨第二名，然后呢，双面人第一名，哇，这绝对是过狼湾的感觉，这是很糟糕哎，为什么会这样？我觉得当下讲就要讲出来，不要那边假认同，然后还在那边、哦、还有人认同你，你在有那时候说，那时候我是跟比利讲，那时候在那个练舞教室，然后他刚好。我就说，哎、欸，你不觉得那个赵贤？没有，他是先跟比利讲完，然后才把我拉过去再讲一遍，然后我故意讲，我还故意讲很大，说没有啊，怎么会？你干嘛讲别人？然后比利就拉完他笑着说，有，比利，你自己，好，你讲，我当时是在想我自己要表演的东西，我完全没有在那边，对啊，所以我就哦，对啊，敷衍他，敷衍他，哦，敷衍他，好。好，还想没关系，看 VCR， 再当看 VCR 就知道，好不好？都是你们讲的，还想捧别人呢、啊。我觉得，最表里不一的就是萧伯德，给人的感觉很正直，但是都见人说人话，见鬼说鬼话，每次都在那个微博上啊，就是阿谀奉承某些人啊，这个我就不明讲了。我觉得表里不一的人是萧伯德，因为他常跟大家称兄道弟。而且私下常常捧人，这个手太明显。上舞的时候，这个锁骨哦，赵琪，嗨，赵琪，嗨嗨。我觉得最表里不一的是萧伯德，他平常客客气气的，私底下其实很讨厌练欠揍。我觉得最表里不一的人是萧伯德，因为他很心机，而且。常常把男子汉当作 dancer 看待、啊、想不到啊，想不到这群臭小孩哦，我讲真的、哦、不知道演艺圈的行规啊，真的，但私底下的讨论呢是他们私底下讨论，对啦，好不好？虽然说讨论本身这件事，讨论本身已经是错的了，对，也不能这样讨论嘛，对，好不好？但是呢说出来的话那又是另外一回事，另外一回事是双面的，这就是义气跟那个，这种是你如果要当真心的朋友，就是就不能讲出去，怎么办呢？现在我们要问一问这个他的心态，你的心态是什么？为什么？你想说多干掉一个是一个吗？不是，就是。我现在看到他，我都会想起他，就人家淘汰他，边那边安慰，边手机在那边删除，那个，你还好吗？他手机在那边按着什么？为什么会这样？为什么会这样？你告诉我。如果我觉得认同，我就会跟着讲嘛。那我也不怕说到时候你们来指认我这样子，好不好？兄弟，我相信你。小心今天呢，这个惩罚在这边，好不好？那也许呢，这个伯德呢，在平常跟兄弟们相处上面，也许不是那么的恰当，是，或者是呢，大家会觉得说他手好像表面上都好，但我觉得伯德今天，你会承认这个有双面人的感觉吗？你自己觉得你有性格，还是因为你就是因为太好说话了，你才会这边好也好说话，那边也觉得好，所以到最后大家道起来的答案都不太一样，所以造成你今天会。被人家认为是双面人，我就是承认，就是会在私底下跟大家说，哎、欸，谁怎样，谁怎样这样，这个我承认、啊。所以呢，现在呢要执行惩罚，请你自己把这个大头娃娃的戴在头上，头戴起来。啊！但是这边要跟所有男子汉讲一下啦，就是今天的啤酒大会并不是要把你真的指，就是逼到绝境，对，而是说呢，从今天开始之后。这个问题以后还是会有，你们每个人都有可能遇到跟会发这个 trouble， 所以你们每个人都要注意跟改变。那我真的要感情好，你什么都要说开，对，就不要不讲，然后不要不讲，然后大家就你宁愿讲出来，大家吵一架，吵完就没事了，男生吵完就没事。所以呢，我们用一个最简单、最放松、最轻松的感觉来把这个仇恨把它打掉，好不好？我们现在每个人排队呢，经过他的时候，再敲一下他的头，哇，可以看出来大家交情有没有好。好的，不好，我想这个夜晚能过了。对，我们做这个做 ending 好了，对，就做这个做 ending 好。OK。大家就原谅萧伯德吧，相信经过这次，他会有所改变，让大家看到他表里如一。爆料大会到这边结束啦，希望呢所有的男子汉呢
不要在意，男子汉就是把事情讲出来就算了，对，纠正自己的缺点，然后呢，这个迈向了和谐的团体，嗯，好不好？今天也非常谢谢彩婷来到现场，谢谢，好漂亮，好漂亮，记得再准时收看《我爱男子汉》，谢谢。樱花妹的热情无法挡，让 JPM 为了粉丝练了一首 AKB48 的歌曲。Okay, one, two, three. I want you, I want you, I need you, I need you, I love you, I love you. 你离开世界，匆匆踏出苦涩的旅程，踏出苦海天穹。I want you, I need you, I need you, I need you, I love you, I love you. 踏破落寞处，将将。借月球漫步而推入国际市场的 JPM 在日本音乐会上重新设计一个桥段，十分，哇！哎，你哥给的分数是？